你心不静呀，做不成任何事情。要以静来制动。第三点，我认为，你看，知所先后则近道矣。你必须懂得规律，掌握规律，运用规律，才能获得成功。违背规律肯定要失败的。搞经典教育，违背规律也是失败的。你基本理论没有掌握，也是要失败的。你看，做到半年就垮掉了，1年垮掉了。按我们做的越来越发达，3个一下变成3000人，是吧？所以你看，我就是这么讲啊。这个呢，今后有时间我们大家系统的可以，这一次专门学大学，下一次专门学论语啊。你如果听了5部经典，就不要老师讲了，你所有经典你都能够去专业讲解了，所以就是基础，好吧？我呢就是这么的来教学生啊，都要联系实际的，你不联系，我都是历代的案例、系代的案例、国内外的案例，你没联系实际，你讲啊，学生听不懂，是吧？学生没效果，并且讲了要学生做，必须做，要检查，啊。我看我们经典教育啊，只要用心，没有做不好的事。实际经典都是圣贤的人生体悟，你们大家都在做，只是你大家没有很好的总结体悟。所以经典一点不难，很简单，很好学，很好读，读了非常有用。我就今天上午跟大家汇报到这里，谢谢各位。